兄弟姊妹，大家平安。今日是2024年6月13。今日的经文是诗篇20篇，撒母耳记上卷第9章15节到27节，以弗所书第2章第5节到第9节。今日的主题是人算什么？真侪人会问啦，是啥物？为什么上帝要拣一寡会失败的人来服侍伊啦？亲像扫罗安尼扫罗王。佫有问讲耶稣是安怎所选的门徒拢无介坚定啦，亲像彼得3摆否认耶稣啦，犹太出卖老师啦，门徒4个得传啦，4线。今日的经文撒母耳上卷第9章15节到27节，咱会看到上帝启示着撒母耳去伫要高立扫罗做这个以色列所要求的迄个王。扫罗要到政治日，上主已经甲撒母耳启示讲，明仔载这个时阵，我要找一个人对便雅悯的地区来你遮，你着甲伊抹油，设立伊做我的子民以色列的统治者。伊会救我的子民脱离非利士人的手。我有看到我的子民的困苦，听到因哀求的声。撒母耳一日看到扫罗，上主就对伊讲：这个就是我甲你讲要治理我的子民迄个人。扫罗伫城门内行，我这个撒母耳甲伊问：请问先建的厝伫倒位？撒母耳应扫罗讲：我就是先建的。你先去山头段，今仔日恁要甲我做伙食饭，明仔载早起，我会送你倒转去。你咧烦恼代志，我会甲你讲。你3日前拍无见去的这个遐个梨啊，你毋免烦恼，已经找着啦。以色列人所伫渴慕的是甚物人？敢毋是你甲你老爸的家族？扫罗因讲：我是便雅悯人，属伫以色列上细的支族。阮家族佫是便雅悯支族中间上细的。你哪会甲我讲这个话？撒母耳带扫罗甲伊的仆人入去客厅，互因伫所请的人中间坐段位。所请的人约有30个。撒母耳甲因主者会讲：我交代你收起来迄份通捧出来。主者就将特选的大腿捧出来，下伫扫罗面前。撒母耳讲：这份是为着你留的，请你食。伫我遮请人客的时，就预先来准备，留到这个时阵。伊日扫罗就甲撒母耳做伙食。因对山顶弹落来入城，撒母耳甲扫罗伫厝顶讲话。透早天曝光的时阵，扫罗还伫厝顶伫困。撒母耳叫伊起来，我送你倒去。扫罗就起来，伊甲撒母耳两人出去外面。因行到城的角头，撒母耳甲扫罗讲：叫仆人先去，仆人就去。撒母耳佫讲：因伫遮小等一下，我要甲你传达上帝的话。咱拢知影扫罗毋是介完美，咱照着圣经的记载，伊是有知有觉。上帝毋知影吗？上帝一定知，但是上帝是安怎又愿要用伊呢？
咱真简单来思考来回答，这是因为上帝的旨意。咱个对另外一个角度来看，会通讲是无有人是完美的啊。对于耶稣基督的门徒保罗、大卫王、扫罗王、以利、约伯、摩西，甚至迄个第一个受到上帝创造的亚当夏娃，如果着爱选一个真完美的人，才会当来服侍上帝，那安尼可能无人啊。互上帝竞选呼召是一个恩典，这个恩典是因为上帝互咱有机会来甲伊相甲行来服侍伊。希伯来书第2章第5节到第9节提到一个概念，就是上帝为着世间人开的这个拯救的道路。所以上帝竞选咱是为着要提供拯救的道路啊。上帝无将咱所讲这个将来的世界要交互天使管理。毋过圣经有一个所在在做证讲，人算什么，你和你关心；世间人算什么，你和你照顾。你互伊比天使小看较低，你想事用光尊贵做花冠互伊顶。互万物拢降服伫伊的脚下。上帝既然互万物拢降服伫伊，服侍伊，就无有一项无降服伫伊的。毋过到伫现在，咱还未看见万物降服伫伊。咱看见迄位比天使小看较低耶稣，已经经过死的痛苦。得到阳光尊贵的花冠，安尼依靠上帝恩典，通为着正人来死。无有完美的人，只有完美的救恩。人算什么？竟然会当得到安尼的救恩？因为上帝疼世间人。诗篇20篇。愿上主伫患难的日应答你，愿雅各的上帝甲你藏伫悬的所在保护你，愿伊对圣所来帮助你，对錫安扶持你，愿伊会记得你一切的所做，接纳你的烧化者，愿依照你的心所爱互恁。成全你一切的计划，我要因为你的得胜唱歌，我要奉上帝的名庆祝你的胜利。愿上主成全你一切的祈求，但我知上主会救伊选立的王，会对伊圣的天来应答王，用伊正手的气力，互伊大胜利。有人换去车，有人换去马，毋过阮只有看靠上主阮的上帝的名。因的太师倒落去，阮的太赢徛在在。上主啊，求你互阮的王胜利，阮求的是求你应答。感谢上帝赏赐救恩，互阮这个不配的人，有缘会当得到主的竞选呼召，会通来服侍上帝，正做传福音的仆人。感谢主的恩典，祈祷靠主耶稣基督圣名求，阿门。